原来在洛基第一季大结局中，竟还有这么多难以发现的小细节。第一，当希尔维杀死康后，接下来的一幕就是整个第一季结局的真正答案。虽然希尔维还活着，但他在地板上，即使康已经死了，可他却处于领先地位，就像他永远处于领先地位一样。但在该场景中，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沙漏，这其实是康自己的死亡倒计时，因为他知道会发生这一切，所以提前为自己准备了这个沙漏。第二，在这一集结尾的演员职员表中，我们发现了一个惊人的细节，那就是在这儿可以看到乔纳森·梅杰斯的手，他可能仍然在研究洛基和希尔维。然而这个画面其实在第一集中就出现过，但就是没有人注意到这一点。不得不说，漫威将这个细节隐藏得非常深。第三，当征服者康解释他是如何出现的，以及他实际上做了什么时，我们都可以从视觉上看到。例如，当他说阿门，全息人物也变为了祈祷的姿势。所以在整个视觉效果中，无论 TVA 有什么高科技技术，他们都是从康本人那里得到的，比如时间之门、重置器以及修剪的警棍，这一切最初都是来自于康的发明。第四，当康将时间扭曲器从他手中拿下来时，现在请注意，在他的手上有一个圆圈印，这一点也说明他戴了很久。不得不说，这是一处很好的细节。第五，在2018年学校里，我们得到了一个蜘蛛侠的复活节彩蛋，尽管地点是在俄亥俄州。举例来说，这里谈到了最近的返校活动以及一张海报，上面写着老虎的精神，而这点其实在蜘蛛侠英雄归来中经常看到。而彼得·帕克的绰号实际上是老虎，因为这是玛丽简给他取的。Go get him, Tiger. 第六，剧集一开始，我们在该场景可以看到，现在时间线是完好无损的状态，并且它是在这座城堡之外，而这也就意味着无论谁住在里面都不会受到时间线的任何影响。随后，当洛基和希尔维走进城堡时，我们可以看到两个巨大的沙漏，这是我们在 TBA 经常看到的东西。然而这点其实是有道理的，因为康是一个来自未来的反派，但让我们无法接受的是，洛基和希尔维实际上是目睹了神圣时间线的流动，可却没有意识到这是什么。紧接着，当他们进入城堡后，里面有着许多裂缝，看上去像是普通碎片重新拼接起来的一样。后来征服者康也承认了这一点。 All I have to do is manage the flow of time and prevent any further branches. Hence, the TVA. 第七，我们在这个场景看到了两个巨大的雕像，然而奇怪的是，他们的脸却是时钟制成，恰巧分钟女士的脸也是个时钟，所以这点就足以表明征服者康创造的一切看起来就像一个时钟或时间的流动。但现在请注意，每当分钟女士出现的时候，她似乎都是站在某种全息地板上。随后我们将画面切换到 TVA， 我们在这里又看到了她。然而从女法官与她的对话就能听出，分钟女士不能同时出现在两个地方。 What took you so long? Sorry, some things had to get worked out.But I'm downloading the files you need now. 第八，当洛基和希尔维进入宫殿后，注意洛基只说了存留者，而希尔维却说存在不了多久。 He who remains. Not for much longer. 这点实际上是为了最后的选择埋下伏笔，洛基会选择救他，而希尔维则决定杀了他。第九，我们在这里看到了三个巨型雕像，然而有一个已经摔成了碎片，但在漫画中，征服者康实际上创造了4个时间守护者，其中一个是西瓦神域，可最终因意见分歧被流放到古埃及。第十，乔纳森·梅杰斯已经正式加入 MCU， 并且将在蚁人3中扮演征服者康，看来漫威又要把多个漫画角色合为一体了。现在他的服装也是所有变体角色的混合，例如紫色是康标志性的颜色，而他胸前这个金色样品其实是直接参考了漫画中的不朽者。第11，画面来到电梯里，希尔维试图杀死征服者康，当然这是不可能做到的。但现在请注意，如果以慢速播放的话，我们实际上可以看到康左右移动后成功避免了希尔维的攻击。接着当他俩走进康的办公室后，我们在这儿可以看到一堆文件放在地板上，这也难怪 TVA 有这么多文件要做。其次，在办公室里有3把椅子，然而这一切其实也都表明征服者康已经看到了即将发生的事情，所以才提前摆了3把椅子等着他们。但就在2个洛基坐下时，他就开始笑，这也足以说明事情在按照他的计划慢慢发展。第12，当洛基回到 TVA 后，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根本不是由时间管理员运行的，而是征服者康本人，并且这尊雕像与漫画中的征服者康完全一样，所以这几乎证实了康在 MCU 中的到来。前几天再次观看一遍蜘蛛侠英雄无归加长版，我从中发现了11个新细节，等看完后或许会让你再次爱上这部电影。细节1，在加长版中可以看到3个蜘蛛侠同框且完整的对话场景。 All the things I wished I could have done differently. 由此可见，加菲从未忘记过格温，并且他还在思考，如果当时能救格温，他应该怎么做。紧接着，加菲表示他想看看托比的洞。托比听后，脸上露出不可思议的表情，因为在蜘蛛侠1中，山姆雷米还是特意保留了托比的蜘蛛侠战衣上的蛛网发射器，让蜘蛛丝更加自然地发射出去。而现在，加菲在蜘蛛侠无家可归中再次提起他，毫无疑问，这只是所有蜘蛛侠粉丝最大的彩蛋之一。细节2，在这张合照中，可以看到彼得·帕克仍然还存在，但却被一只鸽子挡住了脸。这张照片其实是他们在威尼斯时拍的。
由此可见，奇异博士的咒语是让所有人忘记彼得，但并没有让他在所有能证明他存在过的物证中消失，只是让他变得模糊。如果内德和 MJ 再次看到这张照片，一定会觉得很奇怪，怎么会有跟不认识的人的合照？其实这就是咒语的基本原理。尽管物证依旧存在，但在某种程度上，彼得是不存在的。细节3，在闪电汤普森的手机拍摄的视频中，可以看到内德正试图教贝蒂他和彼得握手的方式，但贝蒂并不感兴趣。由此可见，他们两人之间的关系发展的并不太顺利。细节4，在蜘蛛侠英雄无归中，夜魔侠告诉彼得他的罪名并不会成立。彼得感谢马特·默多克时，称呼他为默多克先生，而梅姨则称呼他为马特。从这一点可以看出，梅姨和马特两人其实并不陌生，早在很久之前就认识。Sounds like someone who's been through the system before. Yeah, I've been arrested at a couple of protests. I'm a real career criminal. 而在加长版这一片段中，梅姨不仅表示自己曾多次来过警察局，熟知询问流程，还承认自己曾被指控从事犯罪活动，而她能多次从中毫发无损出来，足以说明她有个业务能力极强的律师帮她处理问题，而这个律师极有可能是马特。因此，这就是为什么在将彼得从警察局保释出来时，马特是梅姨的首选律师。细节5，在蜘蛛侠制服小偷的场景中，扮演小偷的演员其实就是汤姆·荷兰弟的亲弟弟哈里·荷兰弟。与此同时，注意一旁贴在路灯和门上的小海报，上面有神秘客的画像，并且还写着我相信。可以看出这些小海报是神秘客的一些支持者贴的。细节6，在哈林顿先生欢迎彼得回到学校这一镜头，可以看见他准备了许多有关蜘蛛侠的东西。此时注意这张大合照，上面所有学生的照片背景都是蓝色，这就说明了他们都是在同一个地方，由同一个摄影师拍摄的。但在右下角那张照片却格格不入，闪电汤普森不仅以树为背景，而且他在照片中的姿势也与大合照上的其他学生不一样。细节7，当彼得走在学校走廊时，注意一旁电视屏幕上写着欢迎老虎回来。其实这台电视机被导演乔沃斯多次使用，在蜘蛛侠英雄无归预告片中，这台电视机播放了贝蒂对着镜头说话的画面，但在电影中却是播放了一些随机的画面。然而在现在的加长版中，上面写着欢迎老虎回来，这个老虎很显然是指彼得，但这里的 Tigers 是复数词语，这也就意味着这是贝蒂对彼得、MJ 和内德三人回归的欢迎词。细节8，在威尔逊教授和其他同学欺负彼得、逼他爬墙的过程中，有人喊出 freak 这个词。但这时请注意 ，MJ 并没有看着彼得爬墙，因为他不愿看着自己爱的人被大家羞辱，正如大家都不愿意看到自己心爱的人被别人欺负。细节9，在贝蒂展示的一段视频中，可以看到学生们提出了自己对于自由女神像的改造计划。这里有一些复活节彩蛋，比如这个自由女神左手拿着索科维亚协议，右手边的石板象征着法律。在漫威宇宙中，索科维亚协议也象征着法律。另一名学生把自由女神改造成手持弓箭的弓箭手，这可能是对鹰眼的参考。而另一个同学完全脱离了轨道，他版本的自由女神像，但又不是很像绿巨人。紧接着是受钢铁侠启发改造的自由女神像，这个学生在他胸前设计了一个弧形反应堆，并且右手是火炬，看起来像是灭霸的无限手套。而最后一个同学，他是神秘客的支持者，他版本的自由女神戴着一个鱼缸头盔，火炬并没有放在右手，而是放在左手上，这也就意味着与自由相反。细节10，号角日报的主持人透露了目睹蜘蛛侠与电光人战斗全过程的目击者，请注意目睹者的名字。Now joined by Supervisor Walter Burke, who was at the scene of tonight's disturbance. 其实沃尔特·伯克这个名字并不是随便取的，而是存在于1962年发行的漫画《悬疑故事》中。在漫画中，沃尔特·伯克是一位才华横溢的土木工程师，并且为他的老板查理·哈里斯建造了几个恐怖的游乐设施。但他的老板却不满足，不断要求沃尔特超越自己，创造新的恐怖游乐设施。于是迫于压力的沃尔特建造了新的游乐设施，而他的老板查理也是死于他设计的最后一个游乐设施中。细节11，紧接着是一段在原版中删除的地下蒙太奇片段，可以清楚看到整个圣所的立体模型，其中包括奇异博士所在的一个小模型。此时请注意，他与 MJ 进行了眼神交流。此外，当 MJ 靠近时，注意灯光是如何闪烁的，这可能就是奇异博士关注他们的一种方式。盘点漫威粉丝预言成真的那些理论。理论1，在钢铁侠2中，当时有个戴钢铁面具的小男孩想与无人机器正面对抗，但好在后来托尼及时赶到才将其摧毁。不过这一点也被细心的网友发现，彼得会不会是当初的那个小男孩？众所周知，彼得本就是托尼的小迷弟，而如今年龄又刚好相符。其次，他现在的性格也与小时候一样勇猛，为此荷兰弟还当面证实了这件事。不得不说，这届网友真够细的，导演看了都得让剧本。理论2，在银河护卫队中，星爵的母亲为梅雷迪斯，而扮演这位角色的演员劳拉同样也在美队1中出现过。当时的她在这部影片饰演了一位向史蒂夫签名的小迷妹，然而这点再次让广大网友坐不住了。随后进行一系列推测，发现这两位很可能有着血缘关系。之后导演詹姆斯·古恩还发推特说，这个索要签名的人其实就是梅雷迪斯的母亲，而她也是星爵的祖母。尽管还有许多网友无法
法接受这样的事实，但毕竟他是导演，他说啥就是啥咯。理论3，在复联2的结尾彩蛋中，有一幕是绿巨人乘坐昆氏喷气机，并关闭了所有与外界的联系，去往另一个未知世界的画面。可随后漫威粉丝还对这一幕进行了推测，许多人说昆氏喷气机将浩克送入太空后，很有可能开启浩克星球的故事线。尽管漫威不会单独出一部这样的影片，但很有可能会在一部电影里进行其中的情景。然而随着雷神3的上映，这一点又被漫威粉丝预言成真了。绿巨人后来被昆氏喷气机带到了萨卡星，并成为了一名星际角斗士，而粉丝预言的浩克星球故事线也被漫威改编成了雷神3的一个次要情节。理论4，当复联1刚上映的时候，许多粉丝普遍认为洛基的权杖是由宇宙魔方，也就是空间宝石所提供的能量，但在影片中，这根权杖展现出的能力却是掌控别人的心灵，而这一表现也让众多粉丝推测，洛基权杖的能量来源或许是来自于心灵宝石。可随着复联2的上映，这些理论也都得到了证实，毕竟这颗心灵宝石还赐予了幻视生命。理论5，在奇异博士还未上映之前，漫威电影宇宙只出现了4颗无限宝石，而这一现象也使得漫威迷推测，时间宝石或者灵魂宝石的其中一个会出现在这部至尊法师的电影中。因为主要考虑到预告片有着许多迷幻风格，再加上电影以魔法为主旋律，所以这让影迷都认为这里有宝石的下落。然而当奇异博士上映后，粉丝的推断也都水落石出，毕竟这部电影的确有一颗原石，那就是藏于阿格摩托之眼中的时间宝石。电影结尾，斯特兰奇还用它劝退了实力强大的多玛姆。I've come to bargain. 理论6，在美队1结尾，我们都知道红骷髅想要操作宇宙魔方的力量来对抗史蒂夫，但就在他使用的过程中却莫名的消失了。然而数以万计的粉丝推测他并没有死，只不过被传送去了宇宙的另一头。可随着复联3的播出，粉丝的推测也成功得到了证实，红骷髅确实没有死，而是被空间宝石传送到沃米尔星球，成为了灵魂之石的守护者。在复联3里，他还将如何得到灵魂宝石的办法告诉给了灭霸。理论7，漫威电影宇宙中存在时间最长理论的事件，那毫无疑问是斯坦李的角色。他身为漫威漫画的前主编，创造了公司一些最具代表性的角色，因此他也有权出现在漫威的每一部作品中。不过多年来，有些细心的网友就发现，虽然斯坦李客串了多个身份，但很有可能都是同一角色，比如钢铁侠1中的休·海夫纳，雷神中试图移动雷神之锤的卡车司机，以及在复联1中不相信超级英雄的人。然而网友的这些猜想也都在银护2中得到了答案。从这一幕我可以清楚地看到，斯坦李与观察者在讨论他曾经经历的那些事，由此可见，李老爷子才是漫威的顶级大佬。漫威到底有多细？细节1，在蜘蛛侠英雄远征中，彼得在哈皮飞船上曾亲自制作战衣。不过现在请注意，当他用手操纵机器时，这与托尼最初研制战甲的手势几乎一模一样。这一幕连哈皮看到都愣了几秒。其次，在影片结尾，小蜘蛛以神秘客大战时的落地抬头姿势与钢铁侠1里的托尼如出一辙，难怪两人有着深深的父子情，连动作都做得极其相似。细节2，复联4里，托尼刚从泰坦星回到地球时，超级英雄就向他汇报了当年灭霸打响指消灭的人数。起初托尼看起来并没有太大的举动，但等图像显示到小蜘蛛时，他立马用手捂住了自己的眼睛。从这点就能够明显看出，他心里最在乎的还是小蜘蛛。细节3，在复联1影片结尾，托尼在构造复仇者大厦的蓝图上，其实为每个超级英雄都设计了房间。注意看6个人的标志，雷神是把喵喵锤，鹰眼是一张弓，美队是一个盾牌，钢铁侠则是头盔，瓦姐的标志其实是个 X， 至于马克叔则是一段变异的基因序列。不得不说，托尼爸爸还是挺贴心的。细节4，同样在复联1中，当奇塔瑞巨兽入侵地球时，撞毁了曼哈顿中央总站的一座雕像，而到了复联2，这座雕像被修复，改成了纪念纽约大战的石雕，上面雕的并不是超级英雄，而是在纽约大战中的普通市民。之后在蜘蛛侠英雄远征的影片结尾，当荷兰虫荡秋千找 MJ 约会时，就出现了这座雕像的身影，所以论联系性还得是漫威。细节5，在奇异博士1里，当卡西利亚斯追逐斯特兰奇的过程中，他使用魔法让所有大楼都发生空间扭曲。然而现在请注意，如果我们将视频放大，你就能清楚看到，这些大楼里还有一座是复仇者大厦。不得不承认，这点不仔细观察很难被发现。细节6，众所周知，复联3中灭霸将心爱的卡魔拉扔下悬崖，只为获得那颗灵魂宝石。那么问题来了，紫薯精有多爱卡魔拉呢？在复联3里，卡魔拉说自己从小就痛恨王座， I always hated that chair. 于是灭霸思来想去，最终一屁股坐在了台阶上。之后到沃米尔星时，红骷髅突然现身来做亲子鉴定。此时请注意灭霸的动作，他下意识用一只手挡在了卡魔拉面前，直到察觉没有危险，他才慢慢挪开。看不出来紫薯精还是个暖爸爸呀。细节7，复联3里，格鲁特正式进入青春叛逆期，不仅每天沉迷于游戏，还时不时口吐芬芳。现在请注意格鲁特此时玩的游戏，这是一款1981年推出的街机游戏，在游戏里
里，玩家不仅要击败外来入侵者的袭击，还得保护星球里的人类。然而这种设定像不像复联1奇塔瑞入侵地球的场景，以及复联3中复仇者抵抗灭霸大军的情节？细节8，在复联4里，众人穿越回过去，此时托尼来到斯塔克大厦，不过现在请注意，墙壁上有一个坑，然而这个坑实际上在复联1中是浩克用鸡妹砸出来的。嗨，这一幕看着着实让人心疼。细节9，复联1一开场，神盾局就在研究宇宙魔方。不过现在请注意，当你仔细看这个装置，这像不像托尼的初代弧形反应堆？之后鸡妹现身，不仅将魔方带走，还把它交给了艾瑞克博士研究。注意他做出来的设备，圆形中间包个铁三角，像不像托尼升级后的反应堆呢？众所周知，反应堆升级后的能源正是从宇宙魔方里找到的。细节10，在钢铁侠的葬礼上，几乎所有超级英雄都来到了此处。不过这里还站着一个陌生的面孔，实际上看过钢铁侠3的应该都知道，他就是当年的那个小男孩哈利。然而和钢铁侠有渊源的男孩有2个，另一个则是影片里提到的彼得。不过在托比宇宙和加菲宇宙中，彼得和哈利都是最好的朋友，难不成这个镜头就是为了他俩以后埋下伏笔？